内科欧卡，内科欧卡，请准备。男性65岁，内科欧卡，然后放 S 头6.5号。钟医师吗？这边是3重9两，车上名男性患者胸痛，心电图23 AVF HP 段上升，心悸症排除，我们要给予患者福音塔。心电图我看过了，是 ST elevation 急性心肌梗塞，请给予福音塔。行动急诊室将到院前与到院后的工作结合在一起，强调医疗资讯的及时性，将现场的影音和生理资讯同步到医师跟医院，掌握到院前病患的情况，缩短到院后治疗的时间，有效结合医院端跟救护车端的资讯，提供本市市民高品质的医疗救护服务。